早上好，你看我的头发。哎，然后昨天晚上睡觉，以前这都有头发嘛，然后这突然没头发了，然后我又开着风扇，所以我感觉多多少少可能有点那种着凉，就是受凉的那种感觉在这边。赶紧洗漱完，然后去。下去吃早餐，吃完早餐可能就快到10点钟了，就要走了。昨天晚上睡觉前一直还在准备那个词啊，这个就是把它顺好。如果是1年前的话，那对我来说这词应该是有很大的问题。现在来说就好很多了，虽然有时候不顺，但是昨天我花了特别多时间，然后已经很顺了，我觉得应该。只要待会放轻松一点，再结合跟对手，那对手就是主角。以前的话会有一些紧张，我觉得今天我要放轻松，就跟他好好的去对那种感觉，觉得当时的那种状态，而不是只是把词说完了就好了。整个状态都是特别紧张，就是紧迫、紧张。然后紧急，还有就是一种，对于他来说有一种未知，然后我又，急切想把这个事情给办妥了，把他给送出去，所以有很多这种心，这种 emotion 啊和这种具体的这个背景的这种因素在里面。不是那么简单的，把词说了就好了。OK，我们现在开始洗漱了，赶紧我已经换好衣服了，去吃早餐。是我今天的早餐，8点半，还挺早的，有足够时间。没有我家的那个咖啡好喝，都惯了，这个没有那么香，可能他这个是反正给大家自己煮的。他走了一大壶，还是没有那么好。今天要了2个鸡蛋，水果最后吃。妈妈又在这里，她好像真的是要我给东西给她吃，但我不知道能不能喂。今天我的call time是比较晚的，最晚的一个，他们都是7点多、8点啊，我是10点，所以的话我就还是没有那么紧张，也可以在酒店这边吃完早餐再去。他们问我，在赛上面10点钟吃早，10点半吃早餐，他问我要吃什么？我说，我还是觉得在餐厅这里吃，我比较，反正我都不会起得很晚嘛，所以我在餐厅吃还，在酒店里吃还挺好。鸡蛋做的还是有点不一样啊 ，sunshine，sunrise，sunshine， 然后有点不一样感觉。
10点钟，就是下去，司机已经在下面了，我去 studio。Hi. Hi. Who are you? Junior. Yeah. Thank you for picking me up. You are Harley, right? Yeah, Harley.单独的一个这个房间，里面就是我的 costume， 待会那个 costume design 会过来。